双十国庆下个月就要登场了，国庆预演在最近纷纷开跑，而今天清晨天还没亮就相当的热闹，包括三军乐仪队还有宪兵机车连全都出动了，就在府前广场进行操演练习，要为马上登场的国庆做好暖身。而另外今年国庆晚会将要在基隆登场，市长林佑昌也说，当天将会由悠人神鼓开场，并且由知名乐团灭火器率领现身防疫团勇士，在现场还会有非常多的精彩演出，要邀请民众一块前来参与。一台台重机帅气登场，26号天还没有亮，宪兵机车连在总统府前华视超演，重头戏是庆祝国庆的双十队形，编排成双十这样队形。不只有震撼的快反机车连超演，三军乐仪队预演也很精彩。精湛的超枪术让人看得目不转睛，双十国庆剩下半个多月就要登场，国庆预演接连展开。而今年的国庆晚会10月9号晚间选在基隆的港西四码头登场，主题2020民主台湾自系前行，要为国庆系列活动打头阵，表演特别融入海港特色，邀请乐团灭火器为防疫勇士献唱，晚会卡司还有911、姑姑、陈零九、秋风哲等知名歌手。晚会选择在基隆我们的码头边来举办，我相信也会为我们的国庆晚会带来不一样的一个感受。歌手荒山亮用动人歌声为国庆演唱做暖身，双十国庆进入倒数阶段，各项精彩演出先预演，邀请民众一同参与一年一度的国庆盛会。记者台北综合报道。国庆当天，除了总统府的升旗典礼之外，台北市政府的一大噱头就是市长柯文哲上任之后，每一年都会免费发送的嗡嗡包。好，不过今年碰上疫情的关系，取消现场排队了，将要首度改采网络登记的方式，限量3450个，先抢先赢。但是就是担心长辈不太熟悉操作，特别预留了450个名额，让65岁以上民众优先预约，从10月7号起跑。国庆日当天，只要凭着身份证还有电子邮件领取通知，就可以来到市府直接兑换。而据传，这第6代的嗡嗡包将走设计风，预计也会推出2种不同的颜色。长长人龙绕了一圈又一圈，从深夜排到日出，就算下着雨穿雨衣也是要排。今年来国庆北市府广场都能看到这壮观景象，全是为了要抢限量的嗡嗡包。不过今年这场景恐怕看不到，过去想想嗡嗡包都得要彻夜排队，不过今年市府首度改采线上登记，不比耐力，而是要比手速。受到新冠疫情影响，嗡嗡包怎么发北市府伤痛脑筋，避免民众大量群聚等候，首度改采线上预约，但过程不简单，得从民政局官网新闻稿中找到登记网址，再注册，输入姓名、电话以及身份证字号，电子信箱，得跟时间赛跑。65岁以上的长辈啊，他可能速度上比不上年轻人，所以我们会分成两个区块来处理。过去嗡嗡包除了市大运时加码到发送5000个，都只限量3000，免费送完为止。但今年开放长辈优先登记，总数加码到3450个，10月7号、8号就能预约。而国庆当天再凭身份证、电子邮件的领取证明到市府现场兑换。科里很保密了，所以也不让我看了，所以其实我也很难告诉大家说是什么样子。但是他们保证说一年比一年好。第6代嗡嗡包长怎样？保密到家。据传，不同于去年讲求大容量，2020改走设计风，预计推出2个颜色。今年国庆不用再早起，想抢限量嗡嗡包，手速网速得够快。九零六陈台报道。第55届金钟奖颁奖典礼今天晚间登场，在星光红毯的部分，艺人的造型也是每一年的典礼亮点。而今年袁爱飞一袭深 V 礼服裙摆设计大秀长腿，让她一出场立刻引起了一阵尖叫。还有丁宁跟天心同样展露曲线，至于吴珊如则是不同于经典的黑白红，这一次穿上了黄色礼服，造型前卫，也成为镁光灯的焦点。而另外在男艺人的部分也穿出了不同花样，艺人炎亚纶货色亮片西装，还有张孝全是以中山装造型现身，吸睛程度也不输给女艺人。入围戏剧节目女配角奖的袁爱飞，一袭黑色亮片礼服，大秀性感曲线，裙摆巧思，美腿若隐若现。金钟奖星光红毯，袁爱飞一出场先引起一阵尖叫。
红毯放闪，抢镜目光。艺人丁宁今年造型也诚意十足。大家如果到这个典礼啊，就是做身体啊，我比较不一样是我要去晒灯管。据角逐戏剧节目，女主角长得天心也展露曲线，裙摆装饰不失典雅。而吴珊如则不同于经典黑白红，一身亮黄，肩上立体造型也很抢眼。另外还有小薰一袭透视礼服闪亮亮登场，以及挺孕肚走红毯的白嘉琪，身穿红色深 V 礼服也充满性感。男艺人今年也很有看头，艺人炎亚纶颠覆传统西装想象，能不能夺下红毯第一帅头衔似乎也很有把握。囊中之物。而入围戏剧节目男主角奖呼声很高的张孝全，不穿经典西装，类似中山装的造型现身，统一蓝色视觉协调，红毯众星云集，颁奖前服装造型显 PK。 据综合报道，两年多前，位在断层带的花莲统帅饭店跟云翠大楼，因为建筑物耐震不足，七级地震一来，这两栋建筑双双倒塌了，而其中统帅饭店还造成一个人死亡。明年二月份就是大地震满三周年的日子，但最近却传出有台中建商象征了统帅饭店的基地，要以每一坪39.5万元，总价4亿1500万元把土地买下，表示呢会加强建筑的防震技术，新建复合式饭店还有商场大楼，究竟能不能够带来前朝，市民们也都等着看。来到花莲市区，三角形基地四周都被围住，你知道吗？这里就是两年多前因为七级地震倒塌的统帅饭店基地。2018年2月6号，位于地震带的统帅饭店与云翠大楼，七级地震一来，两栋建物双双倒塌，其中统帅饭店一名员工不幸丧命。由于统帅饭店当年周边相当热闹，因此附近店家都期待基地能够重新开发。最近就传出饭店基地被台中建商相中，强调断层带不可怕，用每坪39.5万，总价4亿1500万元，将统帅饭店基地买下。其实这一块基地并没有真正在地震带上面，它是在地震敏感地带。现在的法规还有现在的建筑技术的标准，都是要达到七级的防震标准，按照建筑法规。我相信这个对地震来讲影响就不大。建商有信心将会提高建筑结构技术，达到七级防震标准，将在原址重建地下3层、地上15层的复合式饭店商业大楼，是否能重新带来人潮与前潮，恢复当地商机，花莲市民都等着看。记者陈敬业花莲报道。受到新冠肺炎疫情的影响，流感疫苗现在变得非常的抢手。公费10月5号才要开打，但是自费的100多万剂几乎已经要被预约精光了。甚至还有诊所从7月开始就有人要抢着预订。另外还有医疗院所首度采取分流措施，像是台北荣总，要是公费施打对象，28号开始可以先预约挂号，而且就连接种地点也不是原本的一楼大厅，就是担心会导致大规模群聚感染。现在接种流感疫苗也要兼顾防疫。7月2号啊，我就7月2号、嗯、啊，之前都9月啊。翻开联络表格里头资料填得满满满，为了抢打自费流感疫苗，不少民众替一家人预定，最早从7月2号就开始预约，甚至还出现公司行号提前帮员工卡位。小儿科医师说，今年预计到货的500支已经全数订光光。病人都一直打电话进来说，你什么时候开始要预约流感？那除非有一些像我们目前还有一些新的像细胞型的流感疫苗哦，那个是比较贵一点。碰上新冠肺炎疫情影响，流感疫苗变得超抢手，价格也有不同。仔细比一比，如果符合公费施打对象，到卫生局可免费接种，在医疗院所则是收取挂号费150元。缺点是没有办法选择厂牌，但如果是自费施打一般的鸡蛋培养疫苗，要价900到1200元不等。至于今年新上市的细胞培养疫苗，则是贵一些，大约1200到1500元不等。制作这个流感疫苗的公司还没那么多，所以价钱还比较贵一点。你一下子把这个流感疫情结束掉呢，那至少呢，你被怀疑武汉肺炎的机会少掉很多。另外还有医疗院所首度采取分流措施，像是台北荣总，如果是公费施打对象，28号起可先预约挂号，而从10月5号开始，每天上午下午只限各300人次，随中央配送数量机动调整。接种地点也不是原本的一楼大厅，就怕导致大规模群聚。接种流感疫苗也要兼顾防疫，确保民众健康。记者陈子凡、林一新台北报道。
美国西部三个州，加州、奥勒冈州跟华盛顿州的野火已经燃烧了一个月了，到现在还没有完全扑灭。不但是让消防弟兄疲于奔命，造成空屋指数自爆的危机也始终没有解除。民众除了害怕火势继续蔓延，自己家园不保之外，也很担心这无边无际的浓烟会严重危害到身体健康，让他们的身心都非常煎熬。美国西岸三个州野火烧不尽，加州已经烧掉150万公顷，7000多栋房屋付之一炬，造成至少26人死亡。加州多名打火弟兄也英勇殉职，专家担心野火浓烟长期消散不掉，许多地方空屋指数严重紫爆，短短一个月其实可能有1200人以上的死亡跟野火息息相关。Could result in 1,200 extra deaths and 4,800 ER visits in California. 美国史丹佛大学研究森林大火的浓烟和悬浮威力比一般空屋更致命，死亡人数会多出50倍，对65岁以上的老年人危害更大。We know based on 20 years of Medicare data, if you change the air quality that much.How many more deaths do we normally get? 研究发现，从8月初到9月中旬，加州悬浮微粒浓度飙到历史高点 ，PM2.5 平均值比正常高300微克。加州65岁以上人口高达600万，专家悲观预估会再增加3000人死亡。Poor smoke and air quality stayed with us in our environment. Then we started to see the numbers rise of people with the coughs, shortness of breath, exacerbation of their chronic.Lung condition. 尤其加州疫情全美最严重，空污和新冠病毒两相夹击，即使年轻族群长期吸入野火空污，也可能引发肺癌、肝癌和心血管疾病。加州公卫体系面临空前挑战。杨正平编译。